水，我的水，畜生。有人问我养鸟有什么用？当你叫它时，它会拒绝有回应。看吗？好大只。当你独自工作学习时，小鸟会乖乖的。你干什么呀 ？Hello。当我凌晨1点想起有个快件没拿，但又很害怕，小鸟会变成我的挡子陪我下楼。好怕怕，我要回家，快点给我开门，外面好黑呀！41度就是正常体温，呵，还想在我面前装发烧，你根本烧不过我，也别想指望老子照顾你，最多分你一口鸟粮，瓜子想都不要想。我不是谁都贴的，我平时真的很装，麻烦你珍惜一下哥，行吗？这是嘛呀？糟糕 ，Oh my god！ 魔法怎么失灵了？天空真的好大了！啊，好可爱啊！会咬人吗？你这个鸟？不会的。哎呀，咬我了！他妈的傻鸟，整天就知道睡觉，这荒郊野岭的也不怕野猫把你抓走，你心眼儿可真大哦！